其实我玩的游戏还没玩到真正娶老婆过哎。哦，没关系啊，你可以在这里死，你可以这一次想办法实现梦境。我连地下道都没有开过。哦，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呀，也还好啦，那边都是废物。对啊，地下都垃圾。你看后来我就说到地下道要找钥匙，去找那馆长，图书馆管理员嘛，然后要钥匙找到啊。找你哦哎、欸，我这个游戏没有玩过。你要去找高中的。我只玩到夏天而已，就再也不玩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怕热吗？我讲过啊，两次那个作物啊，作物就是算做第一，没有，应该说有一次是作物那个周期没算好，然后钱全没有，不爽。还有一次那个就是这一次是有算好周期，但是我把工具拿去升级。然后也没算好时间，作物全枯萎死掉，然后我也不爽，太不爽了吧？两次太不爽，然后都是在夏天发生，就很惨，你知道吗？太惨、没有，现在乱掉啊！哇哇哇哇哇哇哇！哦，两个戒指呢？哦，你们还在探那个痛哭哦？所以你们要拼120就对了，可以发光，快了、啊，可以发光了，不用插火吧？你的剩下鸡排跟金毛布，走了走了。哎、欸，又一个香香，这个是什么鞋子哦？我只想钓鲤鱼，我去钓那边的好了。我们家下面的是鞋子，森林建筑。哎、欸，又有箱子了，你们要来开吗？赞！哎呀，来了来来来来来！哎呀，好巧哦，你怎么在这里？你赶快来开箱子啦！好巧的那个，快来开箱子了。好好好好好好，我过去我过去。杰瑞在左边。我知道可以买抑制他水器啊，10000块啊。我见的世界买太多，大家回去一趟。啊，我都直接用住的。可是懒得做啊，就只有买的啊。不是也要电池吗？电池。对啊。我跟你讲，我那个世界就是，我不是说我春天就是完全都没有下雨，然后夏天一来的时候就直接大下雷雨下4天，直接收集20个电池。好好。要做一大排放在那边、快点啊！来，正在跑，正在跑。哎、欸，所以你们有玩到坐车过吗？然后一样到二哦、啊，你们一样到二哦。好，一二三，谁？有问题？他既没转身。好啦，给你这，给你。他既没有转身。我给你另外一双鞋子，是被坏三年级走了。我还是 1.5 的时候就已经那个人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我两双鞋子？快捡，快捡，快捡，快捡！没有、啊、那个我要给他。那个多的吧。给哈基，哈基没穿鞋。你哈基靠近我啊！哈基，你快点捡鞋子啊！你身上是满的。为什么？没有，我说没满啊。还是有啊！我要回去，我两双，我怎么剩两双？啊？买一双送一双，买一个送一个、啊，买一只送一只啊！你没有看到那是一只鞋子吗？是一双吗？鞋子是哪一双的、啊？多小啊！我们没有说错啊！没有啊，那不是一只吗？对啊，啊，你鞋子只买一只的吗？我只有一只脚啊！哎、欸，你知道我真的玩英雄联盟最开始有买过两只鞋子吗？我鞋子干嘛拿去卖掉？我第一次玩 low 的时候，我也是买两只鞋子。对啊，我也是买了两只鞋子，我觉得很合理啊，我就买了两只。谁知道早买一个？对啊，那图示这样不贴切啊，要换两只脚才对，不好意思。对啊，那游戏烂，游戏设计烂 bug， 不合理啊。哎、欸，是谁把我种的木头给砍掉的？我。哎、欸，我 bug 了。这不是伐木场吗？还没起来，而且这不是伐木场、哦，这个是要采那个啦，树艺用的啦。哦，李雪，这有点尴尬啦。哇，只好再来一次。你是不是？没有，你们这要先讲，不然我真的不知道。我要让你强迫症发哦。他等下去田里面随便敲掉一格哦。对，我只敲一格而已哦。别啊！我就把我自己的头发埋在里面哦，让你看不出哪个是哪个哦。头发埋在里面，
我知道神女不能穿鞋子啊，那个我还在啦，那个时候我还在了。啊，是哦，神女不穿鞋子啊。她不能穿啊。对啊，现在不能穿鞋子。现在不能穿，因为她的被动是加速的。对，所以或她会持续加速，所以她不能穿鞋子。对。挺黑的，挺黑的。这只鱼好皮哦！啊！我死掉了！为什么？我被吃 M 咬死！你又被打昏了！对啊，我被打昏，好奇怪，又被打昏了！好奇怪，我已经晕第二次了。哎，我们身上的钱怎么只剩600多？穷啊！因为我们刚原本就没什么钱啊，然后我们死掉那次的时候剩下600多了。哦、oh. ，又被撞死，太悲伤了。史加纳乌尔加特，啊，这不算什么。还好啦，没有掉什么东西啊，还好。没有啦，没有掉什么那个工具全不见了，还好啦，没有。没有那么惨。他会不会掉工具啊？应该不会吧？不会。工具不会，可是剑会掉。嗯，剑跟钓竿会掉。哦、oh.。买得到的会掉了。对。谁还没睡？谁啊？我刚死回来，红喜姑刚被打晕了。哎、欸，有人没睡啊！杏鲍菇在钓鱼啦！杏鲍菇，怎样？在睡觉啦！怎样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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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要吃杏鲍菇野菜。怎样？讲错了嘛？怎样？我去你家喽。大家有一人一间。你是怎样？你是怎样？你是怎样？我偷你熊哦！啊！还我熊熊！金捆呐！他把熊熊吐在我家门，他把熊熊拿走了。手机又干嘛的？阿纪，你很诚实，我把熊熊送在你家。由于你很诚实，你获得了一只蓝色熊熊。由于你很诚实，所以我把熊熊送给由于。我的，完了，熊熊要回来了。我的熊熊，哎、欸，哈基拿走了。我今天要走运啦。哎、欸，熊熊，杰瑞拿走了，在杰瑞家。熊熊，杰瑞是凶手，他是凶手，还我熊熊。凶手，是哈基，哈基拿走了。这是就像那个国小，我整天就在奔走找我的熊。你看国小那在拿人家铅笔盒，再有这，再有这，哎、欸，来抓我啊，来抓我啊，好满的，来抓我啊，请拿吗？在黑板正上方哦，老师还来了哦。哦，超讨厌的，我最讨厌把东西放在电视上面的人了。因为当时你不够高嘛。拿不到，我现在还是不够高。不是当时，是我现在也不够高。我们之前就有人把那个人家铅笔盒偷藏起来，让另一个人再去找。就找了一整个下课找不到，就上课的时候发现上课看前面在黑板正上方，老师还来了。哎、欸，你可以问我同学啊，我以前身高也是倒数的啊。是啊、哦。嗯，倒数第二。神。全班男生最矮第二个，第二个最矮的。结果你现在长那么高。对啊，以前的同学看到我整个吓，你怎么长那么高？好希望我可以长高。我从。国中毕业之后就没有再长过了，有长过1公分。我好像也是以前从以前就这么肉肉的人。你哪有啊？你以前不是很瘦吗？我看过你照片啊。没有，那是高大学的时候。大学？大学应该说高三，因为那时候学测暴瘦，压力大。压力。大学放纵，就越来越肿。然后实况更
职业伤害。对，这都是职业伤害。你不要说那实况组好当啊，这都是职业伤害啊。对啊。我都说去申请职灾，有没有那种什么职灾的那个保险的？啊，趁现在。打怪打一个铁地，好爽。这是还没交完哦。哦，这是还没交哦，我以为这是交完了，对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我哇呀、啊，稿子喽，看看会不会又是同稿，还是又给我铁稿呢？钢制十字稿，多拿几把、啊。不，你确定要我这样玩吗？我已经很可怜了哎、欸。那好不容易现在都没什么断线了，不要对吗？这个断线回来他要同稿，回来又是同稿，同稿还不见这样。我就找潘尼呼呼。我在种什么作物啊？这个作物是什么？哪一个啊？我也忘了，我也忘了。是我家门口的吗？哎、欸，不是，上面的那个。什么桃吗？也不是杨桃啊。不是啊，那个什么，就是粉红色那个。哎、欸，那个叫什么来着？粉红桃。那个叫九桃，甜瓜啦，那叫甜瓜啦。哦，甜瓜，什么桃都不是、啊。我是想要甜桃。甜桃。甜头。赖尝尝甜桃。嗯。把什么丢掉嘞、欸？我们这整天都没浇完花，我的体力刚好就直接快归零了。归零高。桂林桃子偷桃，菜桃，菜桃，解难桃，菜桃，菜桃，15了，我108嘞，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在我老婆家附近晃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星期六跟老婆现在目前星期六是，哇，你还有那个工资，你还有老婆。你还老婆？不是，反弹的口气就这样啊！哇，你还有？我难过，我才没这样，好坏哟、喔！才没这样，难过。啊，他力咬送过礼物就算了，还没重复。嗯，是不是鸡排回来了？杏鲍菇回来了。杏鲍菇回来了。干嘛？不是你，不是你，是另一个炸杏鲍菇回来了。炸的杏鲍菇啊？为什么杰瑞叫杏鲍菇？他是叫杏鲍菇啊，是杏鲍菇啊，真的假的？我叫花椰菜，花椰菜是繁星。那你是什么？我是，他是哈基。哦，你是农场主人。吃鸡排回来了，雨月回来了。所以雨月叫金牌。吃。吃吃吃！鸡排，吃鸡排！哇，我要116，哦，好香哦！这个鸡排是鸡排的辣，对，我的多少钱？一个50，150，150，再加资源那个。等一下，小野，放桌上就好。你刚不才吃完泡面？天哪、啊！对啊，大哥。大哥，才一包而已，那拿跑会肿啊！大哥会肿啊！这就是植栽的原因。这个是植栽，这是职业伤害。这个是对。我吃过泡面，要包工伤了。好哦。哦，不知道钱嘞。我可以下次吃饭的时候。我要爬两楼，好累哦。盖电梯呀。對啊、没有电梯呀、啊，同时活塞啊！来喽！
装模组啊，用活塞啊 ，shift 一下，跳一下，活塞进去就好了。对啊，起来。要装吗？不用，一两块不找，不要找，我也不想要。黄金开烧。小雨是金稿是不是？还没。这种看都是铜稿吧？我是铜稿，超穷，我挖矿觉得很痛苦。然后用铁稿啊，我来弄一个啊，没有钱的呀，没有钱，没有钱啊，我先烧那个 ASNR 啃鸡排的 ASNR。不行，我觉得啃鸡排太吵了。哦，你是说那个单纯吃东西声音哦？就睡觉睡眠声啊。哦。好像口水音。嗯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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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虫鸣鸟叫，我觉得可以。虫鸣鸟叫我也行。看，你要不要来我家？那个虫鸣鸟叫你，一定会吵死，跟你讲。你知道，我家铁皮屋隔音够差了，有一个蚱蜢昨天在我隔那个墙旁边哦。我在敲门，一直敲墙壁，叫他不要闭嘴哦。好吵哦！下次遇到我听见好久哦。喂。我每次去你家，我都没有听到虫在叫啊！哇塞，你都会磨牙哎、欸！我都会，你知道他来那几天，我没一天可以睡得好的吗？我怎么到120层了？是呀，有香香吗？有啊，可是这不是一个人拿钥匙就好了。我在你家只有听过壁虎叫啊，还有鼠。那我把钥匙拿走了。哦，钥匙在最上那边哦。对啊，就是120层。那个是沙漠的钥匙，那个是沙漠的钥匙。沙漠的骨头钥匙，是骨头钥匙。对，那个不是下水道的。是下水。哎，那个村长裤子。应该我拿就好了。村长裤子你要跟马，你要跟马尼那个套好关系，你要给他。对啊，在他房间里面。是那个马尼，不是那个我们认识的吗？那个马尼。对，游戏的马尼。哎，好累哦，算了。该回家了。耶，新包裤耶！学壁虎叫。我那天兔子就说那个壁虎好恐怖哦，然后边走边学壁虎叫，你不要学那么像啦！哈哈哈！哈哈！烦，你知道他们家壁虎会开会了吗？5-6只趴在窗户上面。对，他们都趴在窗户上面吃蚊子，然后兔子就不敢经过那个窗户。壁虎很可爱耶，我觉得很可爱啊。我妈也超怕壁虎。都进入备战状态。壁虎很可爱、欸，蜘蛛跳蛛也很可爱啊。我妈妈也怕壁虎，你妈妈也怕壁虎。妈妈怕蟑螂、蜘蛛什么都怕，但是怕壁虎。壁虎，对啊，我妈妈也还可以在手上那玩来玩去的壁虎东西、欸。可是你知道我第一次看到壁虎尾巴掉下来有多么恐慌吗？我也是。然后还会那扭，对不对？然后一继续扭进去，我就我把尾巴打掉了。超恐慌的，我永远记得，超恐怖，你好烦哦。壁虎很可爱。他让我好焦躁哦。哦，哎，金钉要烧那么久？很久。金钉很久啊，一矿更久。没有烧过一矿。对，一矿你几乎就是放了之后就去睡觉，隔天就好了。嗯。哇。他心不过好吃哦。你要心，我就想到有一次什么杏鲍菇啦，不是胸部啦。胸部好好吃哦。杏鲍菇，阿纪这样不行哦。鲍菇，不是胸部。阿纪这样不行哦，这样不行哦。现在还没12点，不要开车哦。杏鲍菇。哇，睡觉，杏鲍菇。炸太多。啊，回家睡觉。时间还没到就开起车来喽！哎，9点了，不要开车哦。好。我就听到哈基在那边很高兴说：“五星不过好吃。”点点突然很惊讶说：“什么胸不好吃？”我知道。好软哦，好软哦。
信吧，好软哦！天哪，你东西好软哦，好软哦！阿基，不要乱讲啦！甜的耶，甜的，甜的，哟，烦呢！完蛋了，所以这边显的是破皮哦。破皮咸的，我是不知道啦。破皮是怎样？不用破皮啊，流汗就可以了。好恶心，真是够了，笑死了。看我们的伙伴，上车喽！上车喽！哎、欸，少一个人，谁？那个王家。我你是偷学技能啊？对呀、啊，酱料女皇。哎、欸，那个要看哦。哦，对哦，我还没看，去他地方看一下。他去，你摆在门口是因为叫我们要进吗？对。等他挖矿挖完了，现在只能浇水了。做好三万五，对不对？摸鸡摸鸡。刹车又坏了，磨叽磨叽，磨叽磨叽。昨天有开车吗？开什么车？没有吧？我不记得昨天有开车、啊。开什么车？开什么车？就跟看你啊。我们昨天有玩这个吗？对啊，我们昨天没玩吧。我昨天没玩呢、欸。昨天下雨不是有追车吗？哎、欸，可是我昨天有讲什么吗？我忘记了。昨天是跟白毛他们玩，我讲了什么？我忘记了。嗯，对啊，这个就是四人模式，就是大家住一个家，应该说各、啊、各个有各个的房子的。有各哎、嗯欸，辣椒好了哎、欸，要收起来哦。哎、欸，马你喜欢什么？酒啊，粉红色。车。嗯快的、啊，你想要内裤的话就快点哦。想要赚750就看一下。对啊，他喜欢喝啤酒啊。马尼，可是我没有中那个啊。小麦吧，马尼。啊？马尼？马尼？我看一下。我也知道。去送他，送他箱子里面有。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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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好，行，我有绿宝石，行，送。送。农场大妈嘛。对啊，农场大妈。嗯，我记得我之前都是养一堆兔子，然后送那个兔子酒。嗯，不是他的兔子没有杀伤，好不好？我没有杀任何一只兔子，他是指甲自己断掉。你要这样想，那个指甲不然脱落太长了，跟布布一样断指甲。看那是你那时候抱他紧张跳起来哦，就指甲断掉，一滩血流到裤子上。哦。那时候就以为是伤口裂掉，急急忙忙带去医院，吓死了。啊，结果他老神在在趴在笼子里、欸。我把那个把右边那个地精的门的那个挖开了，很好啊。哦，昨天哦不是我这边开车，它里面可以买团的便群开车啦，它里面可以买、哦。昨天那有矿工东西。对啊，团团昨天都乱开车。嗯你自己在拍车，什么浴巾怎样哦？没有啊，浴巾，浴巾被抢走啊！还有什么床上梗女啊？是不是？哈哈哈哈哈！对啊，昨天团团都啊，没有。我觉得团团你讲这种话的时候，还是口齿清晰一点再讲好了。我觉得怕怕的。会怕，很怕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我觉得听起来有点恐怖。喂、欸，哈基，你可以做那个吗？采集器了吗？采那个的，采集器数亿的，有。你先做一个，帮我放在下面那里一个，目前长好一个而已。没有呀，没有啊。那个是砍树吧？对，砍树的我没有。哦，那我去砍了。对，我居然没有砍树。砍树才两本。哪一个？有人在问厨房在哪？厨房啊，就旁边走过去而已、啊。旁边而已、啊。对啊，超近的，世界近的。
还有人去送马尼了吗？没有，我去了。没有。我很专一，我对你呀、啊，对其他人。哎、欸，搞不好还要你耶，你知道吗？还要我？搞不好是要靠你才能去那个哎，完成主线任务哎。你是地主哎。啊，可是我这么专一，不专情。不是，他就是一个阿丧，有什么好那个？他就喜欢你这种小鲜肉啊，妖兽、啊。他喜欢的是像 Louis 那一种，不用担心。我不行，我觉得不行。我觉得可以把四角裤放在人家家也是。哎、欸，不行啦，要你啦，因为我没有接纳任务啦，我没看到内裤啊。真假的？我没看到内裤哎。你没有看到内裤吗？对啊。我接那个任务啦，可是 我没有接啊。我还没去他家看。我还在陪我的丽老婆。你这样真的好像变态。你才像变态。哪有人家这样子一直尾随他的？超恐怖，超变态！我是保护他的安危，好不好？万一被人家看就是骚扰，对不对？我被旁边叫出来就没。变态通常都是这样讲。我是男朋友，但是我是为了他好，我是在守护他的安全。他说：“其实你才在维护我的安全。”这个不叫跟踪，这叫尾随。呀！跟踪跟尾随不是一样吗？干什么？那两个小朋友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小朋友在干什么？小朋友，你搞不好从小指腹为婚啊，你只能管什么？哎、欸，也不对，他们是子女哦。嗯，没有两个小朋友不是啦。哦，不是哦。小女孩跟那个仙。哦。对，人家搞不好指腹为婚啊。表兄妹。意不意？哎、欸，阿比盖尔，好巧、哦，可是。那个是真的很巧的感觉。你不要靠我这么近哦！对啊，心有所属了哦。原来你们公司是这样分配的。嗯，对。是钓鱼，然后在结信之前把我的钓鱼技能练。太神了！超夸张！哦，熔岩武士刀。不要乱买哦。没有啊，25000我买不起。买得起不能买哦，烂东西。好，我要等开那个。我们要等神剑。神剑、欸，我已经忘了神剑怎么解了、欸。你有了那个五彩石，是五彩石那一把吗？银河剑。对，是不是去沙漠、啊？三角柱，对啊，在沙漠。然后呢，要献祭什么？沙漠怎么过去、啊？五彩石、啊。要有巴士，要有巴士。要开巴士。要开车才能会到。要开车，对，要开车。每次去还要500块。我们开的车不够快吗？不够。没有，那个是别人开的车。还不够刺激。那个我们是上车的那一。嗯。要等我岳母开车。啊？啊？还要开车啊？那个桥是干嘛？不能通过的。那个桥是去挖矿用的啊。嗯，那是挖矿。那个桥过去等于是我们家的放大版，我们家是那边的缩小版。嗯。哦。狼藉竹马来，绕床弄青梅，太文艺了吧？这鱼看起来很凶啊！这条鱼，哎呦，吃一口鱼，这鱼好讨厌哦！啊、嗯，这鱼怎么那么难拉、啊？
嗯，狗鱼吧。对。都哥 fish。最贵的鱼。狗鱼，狗鱼冲起来！狗鱼很难钓，狗鱼钓起来。我觉得最难钓的还是河豚的，就是那个大海参也很难钓啊。不会啊，我那天就钓起来过。海参还好一点点，紫色的呢？对啊，我那天钓了三只回家。狗鱼，对啊，狗鱼啊，是不是？够难钓。地下那只有很快的。哦，那一只在上个记录档，我还没钓起来过。嗯。上个记录档。就是阿米狗农村一号。嗯，农村一号。哎、欸，哈气，你有发现这个跟这个特别突出？对啊，不舒服。要不要敲掉？不要。你也不要了。左边这个比较不舒服吧？你看两个往左边，一个往右边。这个真的没办法、啊。那个很贵，一个可以。